9年后，请你靠自己在小城市买了131平小房，坐着能有多爽？装修都是自己喜欢的，有喜欢的落地窗、大沙发，还有大地毯，窗也是不用自己擦，地也不用自己扫，就连贴身的内衣我也不需要自己手洗，只要交给我的内衣小管家直到 M1就好。除了不让我费力动手以外，洗得干净才是真让我省心。衣服直接放进去，当一次洗衣液可以用1个多月。它会根据衣服的重量投放适量的洗衣液，洗出来的衣服那叫一个干净又安心。石头自研的分子筛低温烘干技术也用到了这台迷你洗烘机上，大幅度提高烘干效率的同时，还能更好保护衣服。洗好的衣服都是这样松松软软的感觉，衣服有时候忘记拿出来也不用怕，因为它有智能托管，每隔30分钟进行一次新风换气，第2天拿出来依旧可以直接穿。1000克洗涤加0.5千克烘干，黄金容量。平时的内衣、瑜伽服、睡衣我都用它洗。打开它这高温除洗模式，再配合上它的 UVC 紫外线杀菌、模仿太阳的除菌方式，简直就是1+1大于2的组合。像生理期弄脏的内裤，我就会用这个特制洗模式，搭配它们的静置球使用，96小时的重度污渍也能轻松去除。贴身衣服交给它，简直比我手洗放心多了。自从它来了我们家，感觉我的生活幸福指数也是直线上升呀，简直就是解放双手。真的建议小姐妹们人手一台。